地球上最浪漫的演唱会，小鬼黄鸿升这一次音乐会呢，昨天在华商 Legacy 举行。好，一共是有30几位艺人上台，还有600多个粉丝进场。没有办法实际到现场的人，透过网络来看直播，不少人是看到眼眶泛红，非常难过小鬼的离开。好，就连电影女神谢金燕都发文的说，看到快要把眼睛给哭瞎了。我怕太超现实的快乐，只是你借给我的。小鬼黄鸿升的代表作《地球上最浪漫的一首歌》，搭配成长照片，揭开追思音乐会的序幕。小鬼生前的最后一首歌扛得住好友柯有伦斗志鹏一块献唱，还留了位置跟小鬼爱喝的可乐给他。怀疑自己，兄弟们干一杯，明天继续拼个未来，每步都很走心，你会看到我的爱永不退缩。这场追思音乐会后，电影女神谢金燕在个人 Instagram po 出，眼泪都要流干了，快把眼睛哭瞎。遗憾每个时候都会发生，勇敢面对，姐还是投降。小鬼女友圈圈穿着小鬼设计的 T 恤，低调坐在台下。追思会后，和小鬼的妹妹妹婿到 KTV 续摊，还说换我们唱，承诺小鬼我们会过得好好的。孤单的时候，抬起头看看星空。记者综合报道。